台湾媒体报道，谢霆锋的帅老爸谢贤与小女友 Coco 交往多年，2012年传出分手消息，但他出面否认了传言，近日还在上海被拍到约会。当见到有人拿起相机拍摄，立即要保镖按住他，女友还企图向前抢对方手机，所幸双方没有发生冲突。乐视娱乐整理报道。